今天要去投变坑啦，又是跟张大哥，两个普龙公的要去了。哦，好吧，走了。好恨后悔。那个一直一直插在那里，是不是？啊、哦！假日让它掉顶底啊！你搞灾啊！那个，OK。啊，你先钓西哥，我先去甩卷。OK。我先从上面甩下去看看。很多小鱼啊，
能甲你约都未约咧。我来加咧啊。加光啊？你看，能甲你插无？歹甲你插咧。无你惊咯？无你惊咯？遐搁一尾是吧？看嘛遐，赶快咬我的！哎，别走啊！加你尾尾鱼啊，搁一个走去咧。换鱼啊！好啦，钓只空较有稳啦。你较有希望个无？哦，哎、欸，快钓无！啊，你讲无？啊？快钓无？搞啊！搞无？哦，这玩大玩，会憋烫哦。哦，你看，出来啊，你看。红色尾啦，好生计。哦，来叫啊，来叫啊，来叫啊！哦，来叫，来叫，来叫！哦哦，今天你上了，今天你上了。哎，布拉鱼哦，我这是要叫。哎，狗啊，比鱼啊大尾啊！吓，吓了，我用海鱼吃的呢。系啊，你唔知哦。可怜仔，真可怜啊！哇塞哦！马口鱼啦，阿龙的马口鱼，搁钓三尾要走啊？钓三尾无啦，三点钟了嘞。哦，我大尾啊！搞你啊！这尾起高啊嘞？起高啊！起高啊！你搞啊！起高啊！这个无，伊这无感染黄鳍虫，无大尾啦，水伤细啊。一鱼三吃啊，小马口鱼啦。哎，搿倒真诶咧，你搿倒讲伊尾，讲伊困，讲伊个鱼仔往旁边游诶。很漂亮的点，可是没有鱼啊，鱼很小条，对不对？那个是很小条，对不对？真正有够大只哦！哎，还有虾子哎。还有个虾啊！天气太热，准备前往别处了。结果张大哥拾获一条布拉鱼，真的太小条了，是可怜嘞。好了，哎，潜水就参加盖去，你看这个喝完饮料乱丢了哦，海泥根呐，对不对？人家无公德心，够阿人帮伊捡。